所以阿弥陀佛以本愿引摄引导摄受五乘人人天声闻缘觉菩萨把所有众生之力全包括了，能帮助这些人往生极乐世界，大彻大悟，明心见性，在极乐世界成佛，证得究竟圆满。故今本师言说本经，正是住弥陀之所住也。这一句话，我们要深入去体会它。释迦牟尼佛讲这部经，给我们介绍这个法门。是住弥陀之所住。我们今天展开经卷，读诵受持，当然也是住弥陀之所住。我们学习这部经，我们分享这部经。我们平时念这一声佛号，全是住弥陀之所住。那将来果报是什么？果报是弥陀所证得的之果。这个一定有道理，要懂得。如果不住弥陀之所住，那我们住什么地方？我们住贪嗔痴慢，那就是住三恶道。我们住伦理道德，这是住人天，没有出六道轮回。一定要晓得，我们住四地十二因缘，住小乘；我们住六度是住菩萨乘。怎么能跟弥陀所住相提并论？不可能。这个道理要懂啊，这个事实真相要清清楚楚啊。啊，我们今天生在这个时代，对于念佛人来说，是非常好的逆增上缘。啊，他时时刻刻在提醒我们要加倍的用功努力。这本书念透了，真念明白了，极乐世界的美好是遍法界虚空界，一切诸佛刹土都比不上。我们今天遇到是地业殊胜的国土啊，地业殊胜的境界，遇到是真正有福报啊，你有机会得到。
决定不能放弃，放弃就太可惜了。